第一款，魔盒、鸡蛋、燕麦、黑芝麻、红枣、核桃、牛奶，搅匀，微波炉叮一下，8分钟，好脱模，营养、健康、简单、方便、好吃。第二款，鸡蛋、燕麦、苹果、红枣、坚果、牛奶，搅匀，微波炉叮一下，8分钟，脱模，营养、健康、简单、好吃。第三款，鸡蛋、燕麦、黑芝麻、红枣、花生、牛奶，搅匀，微波炉叮一下，8分钟，好脱模，营养、健康、方便、好吃。